Smart Hail 2是一款多功能的一体化设备，可固定在您的自行车上，为您提供一系列功能，旨在使您的骑行体验更加愉快和安全。它提供清晰直观的导航信号，指引您沿着路线前行，让您畅游新的路径和目的地，而不必担心迷路。该设备还配备了一种响亮的警报器，如果有人试图偷走您的自行车，它将发出警报声，阻止潜在的小偷，让您安心。它还具有强大的前灯，即使在最黑暗的条件下，也能照亮您的前方。最有趣的是，该设备可以自动跟踪并显示您的骑行指标，包括速度、里程和消耗的卡路里，无需按任何按钮。Smart Hail 2拥有时尚典雅的外观，安装和使用非常简便。对于任何希望将自行车骑行体验提升到新水平的爱好者来说，它都是完美的配件。